陷入家族诈骗风暴的国民党立委徐巧芯，今天在立法院遇上了国民党总召傅昆萁，两人互动有来有往。傅昆萁也再度对徐巧芯送暖打气，表示越被民进党攻击的人，就是民进党越怕的人。最新状况，马上带您来关心。加油！谢谢总召。我实在没有看到啊，是过去台湾的政治怎么会走到像今天这个样子？电视台打开，全部都在骂徐巧芯，可能我太受欢迎，而且题目都一样，都同一个中央厨房出来的，而且可以骂一个晚上。好，这个真的是哦，你是在当红炸子鸡啊！谢谢谢谢。永远记得，一直在骂谁，就是民进党最怕谁。好，巧芯加油！谢谢谢谢。不要怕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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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心情很好，谢谢大家这么爱我。